这样太爽了。尝尝蘸吧。太鲜美，太嫩了这哎，真的啊我的天哪！我也没吃过，真的跟果冻一样吗？这都不用怎么嚼啊，上去就一口，就这么嫩真老嫩了啊。看着没？嗯，腥吗？不行，甜吗？甜，鲜甜又嫩，咋了是吧？就这样啊。